好，欢迎收看财经即时通，我是 Sandy， 欢迎林睿宏分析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hn。散户最常做的事情就是看技术面，可是这样子好像有点危险呢，是吗？没错，其实我今天这次的主题放上李小龙的图片，那李小龙的名言是什么？就我不怕会一万种踢法的人，但我怕一种方法练习一万次的人。这是李小龙的名言哦。那这个方法也带到我们股市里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很常去看 K 线形态，大家学很多啊。我去看筹码，去看法人，去看 K 线，去看什么形态。哎，那我学习了这么多东西，到底对你的股市上操作有没有帮助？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。其实很多散户就是为什么会被多空双八，其实原因就是你学太多东西。知道太多。其实在这个市场上，我们跟在学校读书不一样，不是你学越多，哎，考越高分哦，大家越开心哦，不是哈，你这边学越多，越有就是很多资讯干扰着你。我们直接来看第一题啊，这是国巨那个2327的走势图，这是过去的走势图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不是跌破了所谓的支撑？跌破所谓支撑，整体的趋势都是往下，所以这种股票应该是做多还做空呢？我想要做多，哎，我抄底可以吗？哦，抄底也是一个，也是一个，但是通常这种形态在教科书上面都是教空还多，多是空，因为它整个是走空的嘛，所以应该是做空，对。但是你做的没错，你抄底，我抄底，我抄到底了，就可能抄到底了。但是以我们教科书上面讲说的什么，这个形态其实就应该要做。哎，你停损啊，或是做空的动作，那哎，没想到只是一个片线，或是怎样怎样，这后面就涨上去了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光环，哎，光环在一路上涨过程中，哎，很开心啊，都一直上涨。对啊。可是它出现了一个形态，什么？爆量的长上影线。好，那在这种形态下，哎，我们已经赚20%了，赚10几%了，请问应该出场吗？可以，我觉得可以获利了结了。其实这好像是一个很，就是应该要出场的点位，对啊，你一出场，哎。一出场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没错，它就涨了几根六根红 K 上去。所以，我这边主要要跟大家讲的是说什么？你如果去看教科书上，大家常常讲那种 K 线形态，你很容易被多空双八。对。那其实我们如果换一个方法呢，我们是去掌握光环的基本面呢。我们如果知道光环，其实在下半年，在Q3 的时候，七月、八月、九月，华为都要做拉货的动作。请问六月出现一点小跌的时候，我们有必要要先把它卖掉吗？不怕。对，所以大家可以去换一个观念去想一下。所以我后面会来教大家，哎，怎么样利用基本面来去用来去操作股票？彩彩又见面了。对，这彩彩又见面。我们昨天的影片有讲过，这彩彩就是与你同行这张股票，因为太多 Telegram 跟 Line 都在私讯说，与你同行是哪一档股票？那其实我有偷偷抛 K 线给大家去猜了，那有猜到就你赚到，没有猜到，我们现在就来讲。那我们现在可以来讲了，因为它已经涨上去了。因为我们不能把所有的会员，就是每只持股都公布了，因为这样对会员不公平。但是我们都会透露一点小讯息，所以你一定要盯紧那个 Telegram 讯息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带鱼这张股票，其实我们一进之后，哎，就开始去盘整两天，就马上开始快速上涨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因为七月十号要公布营收的嘛。那我常常说什么，最好赚的十天就是在营收公布前的十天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营收如果公布很好的话，前面股价有可能领先反应，会变化。好，那怎么去抓住营收很好的股票？大家看一下，我特别放大给大家看哦。大家，哎，看一下四月跟五月的营收，发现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月增年增。你有看到年增率吗？在一月、二月、三月的时候是-40%、-12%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武汉疫情。然后三月的时候是增加33%，四月的时候是增加70%，五月的时候是增加134%。他在做什么事情？他在做一个拉货的动作。那这个整个就是解封行情正在复苏的时候。所以我们想都不用想，哎，不是想都不用想，就是你合理的预期。直觉六月应该会怎样？也涨，应该会继续符合，因为加上欧美已经开始陆续解封行情嘛，所以我们估计就是你认真去做功课之后，估计六月哎成长会来到200%，哇，会成长到200%这个位置，所以你说这段时间是不是就是你在营收公布前，哎，你知道这个利多消息，你能不能提前知道？其实是可以的哦，所以这种时候就直接做进场，也不用想那么多。哎，那没想到股价就一路上去啦。那与你同行这张股票，哎，也送给大家。感谢 John 的分享。那你想知道更多财经消息或是个股资讯的话，也欢迎加入 John 的 Line@ 和 Telegram 财经即时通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谢谢大家。